好，跟委员会报告，现在以主法定人数开始开会，请宣读上次会议记录。立法院程序委员会第九届第四会期第十三次会议议事录，时间：中华民国106年12月12日星期二下午1时40分至51分，地点：红楼201会议室。出席委员：曾委员齐迈等16人，主席：曾委员明忠。报告事项一：宣读本会第九届第四会期第十二次会议议事录。本院第九届第四会期第十三次会议议事日程未审定，主席宣告本次院会议事日程草案内容朝野党团无法达成共识，原立将本次院会议程草案提报院会处理，散会。宣读完毕。请问对于上次会议记录有无异议？没有异议，会议记录确定。请宣读议程草案报告事项及质询事项。如果有委员要登记发言，请到主席台前登记。于议事人员宣读完毕后，依登记顺序请委员发言，发言后再行处理。现在请宣读。立法院第九届第四会期第14次会议议事程草案，时间：中华民国106年12月22日星期五26日星期二上午9时至下午6时，地点：本院议场。报告事项一：宣读本院第九届第四会期第十三次会议议事录。2至4，委员吴坤玉等依据《消防法》交内政委员会审查，《中央法规标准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劳动部劳动及职业安全卫生研究所组织法》交司法及法制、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两委员会审查。5至9，委员江永昌等依据《商标法》交经济委员会审查，《货物税条例》交财政委员会审查，《军人待遇条例》交外交及国防、司法及法制两委员会审查，《教师待遇条例》交司法及法制、教育及文化两委员会审查，《公务人员奉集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10，委员李立芬等依据《纠缠行为防治法》交内政委员会审查。11至12，委员苏志芬等依据《水利法》交经济委员会审查，《食品循环资源再利用促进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13至15，委员蔡依瑜等依据《通讯保障及监察法》、《法务部组织法》、《法院组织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16至19，委员黄秀芳等依据《技事工业条例》交内政委员会审查，《农民健康保险条例》、《职业安全卫生法》、化妆品卫生管理条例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20，委员游明律等依据矿业法交经济委员会审查。21，委员吴世耀等依据就业服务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22，委员吕顺林等依据儿童及少年教育发展与储蓄账户条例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23至27，委员陈怡杰等依据《政治现金法》《公职人员选举罢免法》二案交内政委员会审查，《劳工保险条例》《人类免疫缺乏病毒传染防治及感染者权益保障条例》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28至29，委员赖瑞荣等依据《空气污染防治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建筑法》交内政委员会审查。30至31，委员陈明文等依据《影响法》交财政委员会审查，《国家机密保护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32，委员徐正伟等依据《山坡地保育利用条例》交经济委员会审查。33至34，委员林德富等依据《文化艺术奖助条例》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就业服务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35至36，委员张宏禄等依据《外役监条例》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儿童及少年福利与权益保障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37，委员吴世耀等依据《核子事故紧急应变法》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38至39，委员洪忠义等依据《中央选举委员会组织法》交司法及法制内政两委员会审查，《不动产经纪业管理条例》交内政委员会审查。40，委员许志杰等依据《大学法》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11至42，行政院函请审议《传染病防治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矿业法》交经济委员会审查，并请同意撤回前案。43至256，内政部、法务部、司法院、考试院、文化部、教育部、科技部、财政部、金管会、卫福部、环保署、国发会、经济部、农委会、外交部、侨委会、交通部、行政院、陆委会、故宫博物院、考选部、全叙部、人事行政总处、立法院秘书长、监察院、原民会、中央银行审计部、主计总处、国防部、退补会等函送书面资料交相关委员会。257至261，教育部、科技部等函为预算案事项交财政、教育及文化两委员会处理。262至263，教育及文化、内政委员会等函为院会交付事项处理完竣，请查查案。264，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函未预决算审议期限，请查查案。265至269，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外交及国防委员会等函未行政命令予审查期限，请查查案。270至274，行政院函送本院委员严楚情形，请查查案。
民进党党团提议增列，一委员吴思耀的凝聚大学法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二至五委员张宏禄的凝聚行政院组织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公路法交交通委员会审查；原住民族教育法交教育及文化内政两委员会审查；运动产业发展条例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六至七委员施益方的凝聚政府采购法交交通委员会审查；所得税法交财政委员会审查；八委员黄伟哲的凝聚农药管理法交经济委员会审查；九委员庄瑞雄的凝聚民用航空法交交通委员会审查；一零委员邱志伟的凝聚原住民保留地禁伐补偿及造林回馈条例交内政经济两委员会审查；一一委员张廖万坚的凝聚国家语言发展法交教育及文化委员会审查；一二至一三委员萧美琴的凝聚中华民国刑法刑事诉讼法施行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一四至一五委员杨耀等凝聚离岛建设条例交经济委员会审查，中华民国刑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一六委员陈英等凝聚全民健康保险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一七至一九委员苏小慧等凝聚警察法交内政委员会审查，动物保护法交经济委员会审查，中华民国刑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二零委员王定宇等凝聚中华民国刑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二一委员陈曼丽等凝聚空气污染防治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二二委员郑宝清等凝聚陪审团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二三委员段宜康等凝聚刑事诉讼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二四至二五委员江永昌等凝聚中华民国刑法刑事诉讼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二六委员吴玉琴等凝聚口腔卫生能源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二七至二八委员刘建国等凝聚医疗器材管理法空气污染防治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二九至三零委员苏小慧等凝聚行政院组织法中央行政机关组织基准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三一委员李俊毅等凝废止监察院监察委员行署组织条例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三二至三四行政院函请审议政治献金法交内政委员会审查；儿童及少年未来教育与发展账户条例口腔卫生能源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国民党党团提议增列，三五委员李彦秀等凝聚空气污染防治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三六委员江启臣等凝聚减碳无煤家园推动法交经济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两委员会审查；三七至三八委员李立产等凝聚专门职业及技术人员考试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台湾地区与大陆地区人民关系条例交内政委员会审查；三九至四零委员吴志扬等凝聚总统副总统选举罢免法公职人员选举罢免法交内政委员会审查；四一至四六委员杨振武等凝聚道路交通管理处罚条例二案交交通委员会审查；公职人员选举罢免法交内政委员会审查；律师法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医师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离岛建设条例交经济委员会审查；四七委员蒋乃馨等凝聚身心障碍者权益保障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四八委员卢秀燕等凝聚证券交易税条例交财政委员会审查；四九委员郑天才等凝聚劳工保险条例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时代力量党团提议增列，医师法交社会福利及卫生环境委员会审查，委员林昌作等凝聚宣誓条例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时代力量党团凝聚立法院程序委员会组织规程交司法及法制委员会审查，中央政府总预算案审查程序交财政委员会审查。质询事项甲行政院答复部分以本院委员质询部分宣读完毕。好，因为没有委员登记发言，我们就决定议程草案报告事项及质询事项通过。现在请宣读议程草案讨论事项，宣读完毕我们就截止发言登记。好，请宣读讨论事项。一至三案运会通过。第十案社会团体法草案。第五案运会通过。议事处增列。第六案海关弃尸条例修正案等案。第七案关税法修正案。第八案殡葬管理条例修正案等案。第九案会计司法修正案等案。第十案中华民国政府与巴拉圭共和国政府免除外国公文书重复验证协定案。第十一案证人保护法修正案等案。第十二案教育部函送行政法人国家运动训练中心107年度预算书案。宣读完毕。讨论事项已经宣读完毕，现在请登记发言委员发言。第一位请尤达卡委员发言。
主席、各位同仁，针对第九届第四会期第十四次会议讨论事项，拟请列案顺序如下表，请议事人员宣读。请议事人员代为宣读。本院民主进步党立法院党团针对第九届第四会期第十四次会议讨论事项，拟请立案顺序如下：一、海关缉私条例修正案；二、关税法修正案；三、会计师法修正案等案；四、中华民国政府与巴拉圭共和国政府免除外国公文书重复验证协定案；五、行政法人国家运动中心107年度预算书案；六、证人保护法修正案等案；七、民事诉讼法修正案；八、民事诉讼法修正案民事诉讼法施行法修正案；九、消费者债务清理条例修正案；十、家事事件法修正案；十一、行政诉讼法修正案；十二、非讼事件法修正案；十三、非讼事件法修正案；十四、破产法修正案；十五、破产法施行法修正案；十六、强制执行法修正案；十七、强制执行法修正案；十八、殡葬管理条例修正案等案；十九、228事件处理及赔偿条例修正案等案；二十、驻外外交领事人员任用条例修正案；二一、证人保护法及洗钱防治法修正案；二十二、殡葬管理条例修正案；二十三、殡葬管理条例修正案等案；二十四、金融科技创新实验条例草案等案。宣读完毕。好，我们第二位请曾委员明忠发言。谢谢主席。本院国民党党团针对第十四次会议建议政略讨论事项共两项，并列讨论事项第一案及第二案，设有当敬请公决。好，请代为宣读。本院国民党党团针对本十四次会议建议政略讨论事项共二案，并列为讨论事项第一、二案。第一案，本院国民党党团要求院会做成决议，邀请行政院长赖清德针对此次一例一修之修法至立法院进行专案报告，是否当进行公决。第二案，本院国民党党团要求院会做成决议，邀请行政院院长赖清德赴立法院就列雷舰真相一案进行专案报告，是否当进行公决。宣读完毕。第三位请搞路已用委员发言。主席、各位同仁午安。本院时代力量党团针对第九届第四会期第十四次程序委员会建请增列讨论事项共十四案，内容如下，请议事人员代为宣读。谢谢。请议事人员代为宣读。本院时代力量党团针对第九届第四会期第十四次程序委员会建请增列讨论事项共十四案：一、民法修正案等案；二、民法修正案；三、民法亲属编增订条文案；四、家事事件法修正案；五、集会游行法修正草案等案；六、金融科技创新实验条例草案等案；七、保险法增订条文案等案；八、证券交易法增订条文案等案；九、银行法增订条文案等案；十、期货交易法增订条文案等案；十一、信托业法增订条文案等案；十二、证券投资信托及顾问法增订条文案等案；十三、电子票证发行管理条例增订条文案等案；十四、电子支付机构管理条例增订条文案等案。宣读完毕。好，这个我们委员都发言完毕哦。那因为我们这个会议议程草案的内容哦，那么朝野党团看起来是没有办法达成共识。那么刚才有征询民党党团，并不要求表决，所以我们今天呢的这一次的议程草案，我们就提报院会处理，好，我们就不做决定。好，我们接下来请宣读人民请愿案。人民请愿一函送本院委员会审查者一案。二、一请愿第四条之规定，
属一体诉讼之事项者一案。三一职权行使法第65条第二项规定，函转权责机关处理尽负者35案，宣读完毕。请问有无异议？没有异议通过。请问有无临时动议？没有临时动议，散会，谢谢各位。